钢铁侠除了脑回路清奇、性格孤傲狂妄之外，还有一个怪癖，那就是从来不接别人递过来的东西。在钢铁侠二中，托尼和哈皮从博览会出来，打算开车回去的时候，一个打扮靓丽的法院执行官递给托尼一张传票，让托尼参加第二天军事委员会的庭审。托尼看了一眼却没有接，哈皮很有眼色的接了过来，并解释说托尼不喜欢接别人递过来的东西。托尼也很配合的说这是自己的怪癖。第二次，托尼因为靶中毒，整天浑浑噩噩的，把小辣椒给得罪了。醒悟的托尼决定给小辣椒赔罪，在路边的草莓摊直接用一块好表换了一盒草莓，然后和草莓大叔说我不喜欢接别人东西，你直接放车上就好了。到了复联一的时候，神盾局特工寇森拿着复仇者计划文件要托尼过目一下，而且非常紧急，不过托尼依然拒绝说我不喜欢别人递我东西。小辣椒及时缓解尴尬说没事儿，我最喜欢别人递过来的东西。另外在钢铁侠三中，基里安给他递名片也是旁边的女伴收下。美队三中，黑人母亲给他名片也是硬塞到他手中。看来托尼的这个怪癖已经是相当严重了，但也有破例的时候。在复联四的时候，为了拯救被灭霸消灭的一半人，复仇者们穿越时空回到过去，托尼和美队一起穿越回1970年的神盾局基地。不过意外的是，拿到宇宙魔方的同时，托尼在这里遇到了自己的父亲霍华德。霍华德在整理衣服的时候，让托尼帮忙拿一下手里的花，这次托尼毫不犹豫就直接接了过来。而且这一次托尼听着父亲讲述他老妈怀他的事情，以另一种身份面对自己的父亲，托尼的心情是极其复杂的。临别之前，父亲说虽然孩子还没有出生，但是他愿意为孩子做任何事情。托尼对父亲的误会终于释怀，他也感慨父亲说过的话，寸金难买寸光阴。对于托尼的怪癖，也许有人说他觉得自己身份尊贵，别人递过来的东西都要经过亲信转到自己手上，而面对自己父亲的时候，自然是他最信任最亲近的人，不需要摆任何架子。也有人说托尼的原型是一个有洁癖的飞行员，这也是其中原因之一。但我觉得最可能的原因是，当年轻的托尼从别人手中接到父母离世的消息后，从此就变得不爱从别人手里拿任何东西，即使是他摆脱了父母离世的痛苦，但这个习惯也永远保留了下来。对于自己的父亲，托尼一直都心怀怨恨，直到钢铁侠2看到父亲留下的视频日记，托尼才明白父亲一直深爱着自己，但始终没有机会对父亲说一声谢谢，直到复联4穿越回去，终于对父亲说出了那句久违的谢谢你做的一切。